陆东明听到母亲的那句话，觉得母亲在怨海玲。就他听到于茵茵回答母亲：阿姨，感情的事不能勉强，东明不喜欢我，我和他有缘无分。阿姨也说了，这是命，就算和我在一起，也不能保证他不会出意外。现在东明面对现实，人也想开了。阿姨可不能在他面前说这样的话，他会认为你在怨怪海玲的。从头到尾，海玲都处于被动的位置上，她照顾了东明一段时间，也经常鼓励着东明，但她对东明还是那样。陆太太又叹口气，是呀，我们都看得出来，海玲还没有爱上东明。她不是嫌弃东明不能走路了，她是从始至终都没有想过再嫁。那上一段婚姻带给她的伤害太大吧？我没有怨怪海玲，知道她是无辜的，我就是感叹一下，不会让东明知道的。于茵茵安慰着她，阿姨别担心，东明愿意做复健，医生都说了，他坚持做复健，有90%的希望能够恢复正常的。我听说东明偶尔都会回公司处理公事了，主要他心态好就行，心态是很重要的。就像那些癌症病患者，同时手术的2个人，心态好的那个能活得长一点。陆太太嗯了一声，还是要感谢海玲的。她虽说没有接受东明的感情，但她总是支持鼓励着东明，也不再逃避他，他是东明的精神支柱。东明为了他才会坚持着做复健的。现在我也不想啥了，只要东明能好起来，只要海玲愿意嫁他，我们一家人都不会有意见了。经历了东明这件事，我也想开了。人各有命，东明或许就是这样的命吧。海玲还能生啊，2个人若是能在这几年内结婚，陆太太还能指望抱抱孙。要是拖上个10年8年，海玲年纪大了，就算2个人在一起，估计也不会考虑生孩子的事了。那作为母亲，陆太太还是希望小儿子能有个后的。洋洋是很好，她都喜欢这个孩子，但洋洋始终姓周的，人家亲爸还活着呢。就于茵茵又安慰了陆太太几句，在她要离开的时候，陆东明就没有再偷听下去，让保镖推着他进屋。东明，你回来了。陆太太看到小儿子进来，颇是心慌啊，担心儿子听到他和茵茵的聊天。陆东明神情温和，他应着去医院的时候遇到了海玲母子俩，母子俩是去探望周红林的。后来海玲请我吃饭，吃完饭我才回来的。于小姐来了，用过饭了吗？陆太太见儿子神情温和，不像是听到他和于茵茵聊天的样子，放下心来。于茵茵应着，我们用过饭了。东明哥最近怎么样啊？老样子了，复健坚持做着，不过效果还不明显。我感觉我做了很久的复健，但是真正算起来时间却不长。医生叫我不要着急，慢慢来。于茵茵说道，是不要着急，要有一个过程，只要你坚持下去会康复的。等东明哥康复了，我请你们吃饭。陆东明笑了笑，吃饭用嘴，倒是不用等我搅好，你先忙你的公事，忙完了要离开管城之前，记得啊，请我们一家人吃饭就行。于茵茵爽快地答应。好，东明哥，阿姨，我先走了，改天有空再来看你们。于茵茵现在也是个大忙人，也就周末才有点时间过来探望一下陆太太。陆东明出事后，他母亲都担心着陆太太，怕陆太太承受不起，也过来看望了几次。好，陆太太亲自送着于茵茵出屋。就她站在屋门口看着于茵茵远去，这么好的女孩子，却与她的儿子无缘。人与人的缘分是真的好奇怪啊。现在的海玲绝对不如于茵茵，但是她儿子就是对于茵茵不来电，却喜欢了海玲。片刻，陆太太才回屋里去，看到儿子不用保镖挽扶，自己慢慢的站起来，然后挪了一步就坐在了沙发上。陆太太颇为激动，儿子能够自己站起来了，
还能走上一步。保镖推开了轮椅，将轮椅停放在一旁，然后默默地出去。东明，陆太太快步走过来，挨着儿子坐下，关心的视线落在儿子的双腿上。看到儿子双腿在颤抖，她又心疼起来，伸手轻轻地触摸了一下儿子的小腿，还是很痛。陆东明嗯了一声，痛感比我第一次自己站起来的时候要轻一点。妈，你别担心，我会慢慢好起来的。会好起来的，你也别逼自己，慢慢来。陆东明点头。哎，今天周六，海玲也很忙吗？怎么不叫她过来玩一下啊？我还挺想洋洋了呢。战印带着海童回山庄度假，苏南夫妻俩也过去了。战家长辈催着海玲送洋洋过去。海玲母子俩已经去了山庄，估计是周日晚上才会合。战印他们一起回市区吧。陆东明摸了摸自己的腿，我很久没有去过悠悠山庄了，想去又怕我去了会影响到他们的心情，他们不能放开心的玩，就不敢过分的表现出开心，怕我会难受，还要分心来照顾我，让他们不能肆无忌惮，所以我还是不去了。陆东明没有去，却是格外怀念以前的日子。他、战印还有苏南，人称管城铁三角。以前看到了他，就能看到战印和苏南，看到他们两个也必定能看到他。如今三个人已经很少聚在一起了。东明，陆太太心疼的道，你想去就去，多带几个人过去，他们能把你照顾好的。战印和苏南都是体贴的人，他们不会嫌弃你的。我知道他们不会嫌弃，但我还是不想过去打扰他们。等我好了再说吧，来日方长。我和他们那是一辈子的朋友，是兄弟。就陆太太只能招。洋洋的爸爸怎么样了呀？他错开了话题，免得儿子心里难受。再恢复了，周红林是真的命大。陆东明叹一句，很多人进了 ICU 之后，最后都没有挺过来的。周红林伤得那么重，昏迷了那么多天，挺过来了。陆太太接话，他醒来了也好。那样洋洋还有爸爸，这么小的年纪，那要是失去了爸爸，还怪可怜的。陆东明说了句，洋洋跟他爸感情不深。周红林以前就是把孩子扔给海玲姐妹俩带着，他当个甩手掌柜，心血来潮就逗逗孩子玩，就还经常逗哭孩子呢。他父母也是这样，对洋洋都是面子情，并没有付出多少真心。孩子都是谁带就跟谁亲，洋洋跟他小姨亲得如同母子一样，但跟他爷爷奶奶和姑姑就是不亲。也亏得海玲当初争取了洋洋的抚养权，洋洋跟着他才是最好的呀。陆太太恩着，现在周家人拼命想和洋洋培养感情，虽说为时未晚，看着却让人想讽刺他们几句。陆东明对周家人其实意见很大，他是很不喜欢周家人的，特别是那个周红英是快得很，又厚颜无耻，以前对海玲那么不好，现在看海玲做生意赚了钱，又想贴过来咬着海玲吸血。洋洋的姑姑是我见过最无耻的人。那陆东明忍不住向母亲吐槽了一句，然后将他在周红林病房里看到的、听到的都告诉了母亲。那是够无耻的啦，那一家人都是极品，海玲拒绝他是对的，这种极品有多远躲多远，也是海玲心善，没有断了儿子与钱婆家的来往。换成一般人，离婚后早就带着儿子远走高飞，不再来往。陆东明默了默后说道，他们的离婚协议写明了，周家人随时能看洋洋的，周红林也出了抚养费，孩子毕竟是无辜的，海玲这样做都是为了洋洋。周红林和洋洋的父子感情是不深，不过周红林还是疼爱儿子的，经常会过来看儿子，给儿子买东西，也会带儿子出去玩，给了洋洋父爱。海玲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洋洋，想让洋洋健康快乐的成长，不想像别人那样离婚互撕。
那样受到伤害的始终是孩子，因为互撕总会带着对另一方的怨恨面对孩子，在孩子面前骂着对方，抱怨着对方，带给孩子负面的影响。洋洋集万千宠爱于一身，但他们再疼爱他也代替不了父爱。海玲不过是不想让儿子缺失父爱而已。我就是担心他们一家会利用洋洋，设计着周红林和海玲复婚。妈，这个不用担心，我陆东明认定的女人谁也抢不走。放心吧，总有一天，海玲会成为你的小儿媳妇，只要妈不嫌弃、不反对就行。陆太太笑，不愧是我陆家的儿子，有霸气。妈不嫌弃，也不反对，那这是你和海玲的事，你加油就是啊。陆东明也笑，他一直都在努力加油，现在他多的是时间陪着海玲，有他在，周红林没有机会的。况且海玲明确说过，他不吃回头草，别说周红林也没有与他复婚的心思，哪怕周红林真心想复婚，海玲都不会接受。用他的话说，好不容易跳出了火坑，他脑袋被门夹了，才会再跳进去。周家现在对他好啊，不过是看到他过得好，开了2家店，前途无量而已，也是想通过他从海童那里讨点好处。海玲尚且不想拖妹妹的后腿，更不会让周家拖妹妹的后腿。悠悠山庄啊，知道姐姐快到了，海童非要到那山庄门口等着。战印自然是陪着他，他却又频频打呵欠。战印说他从市区到这里，距离远，叫你先午休起来。姐就到的了，你偏不听。现在又老是在打呵欠，海童又打了一个呵欠。他说道：“我怕躺下了不想起来。这种天气开着空调，感觉越睡越懒，越懒越睡，越不想起床。那不叫醒他的话，他能睡上一个下午。换季的原因吧，换季容易让人懒洋洋的。”战印握住他的手，拉高，然后在他手背上亲了亲，再抬头看他，眼里满是柔情蜜意，问他：“彤彤，很快就到咱们结婚周年了，你给我准备什么礼物？”海童抽回手，故意捏捏他的脸，说道：“没有想法呢，还有半个月时间呢。我现在想的是给君言和叶瑶准备什么礼物，这马上就到他们的百日宴了。”战印可怜兮兮的，那是叶君博的儿女，你也把他们摆在我前面了。彤彤，你忍心我失落吗？结婚周年收不到老婆用心准备的礼物，战印能难过1年。海童笑，我是真的还没有想好。你说你想要啥礼物？你想要啥我就给你送。他想着那天休天一整天陪着他，给他准备的礼物除了衣服啊、领带、手表之外，还有男士项链。结婚周年的钻戒，他想到的就是这些了。那天他会亲自下厨给他准备3餐，晚餐会更用心一点，来个浪漫的烛光晚餐吧。战印揽住他的肩膀，你送什么给我？我都喜欢，我不说我想要啥，那样多没诚意啊。叶君博2个孩子过百日宴，咱们还是送金锁吧，给他们买几套新衣服。孩子那么小，送礼是不好送，估计大家都是和满月宴一样送金锁吧。我在珠宝店订了2套儿童珠宝，也有金锁的。战印没意见，下周那咱们就过去了。居然会比他们先一步回去，他是孩子的亲叔叔吗？我得抓紧时间把手头上的工作处理好。咱们去了风尘山庄，就可以多待几天。知道海童很喜欢2个孩子，也喜欢待在风尘山庄，战印就想着陪爱妻在那边多待几天。他却想不到，他们夫妻俩在孩子的百日宴后，他会火急火燎地带着爱妻回管城，然后有很长一段时间都不会去风尘山庄。夫妻俩能聊的话题多，聊着聊着就不觉得等待的时间长。看到海玲的车子了，
海童就甩开了丈夫的手，笑着上前去。大姨姐的车才进入他们的视线内，还没有驶进前来，爱妻已经迫不及待地迎上前去。赢就赢吧，还把她的手甩开，这让战印颇有点吃大姨姐的飞醋。当然了，他不会不自量力地和大姨姐争，也不敢跟大姨姐比，因为他会输。海玲在山庄门口停了车，洋洋起来了，到小姨家了。海玲扭头叫喊着儿子，那小家伙上车后就梦周公去了，睡了一路。洋洋睡得香甜，妈妈的叫喊声都未能把他叫醒，海玲只得先下车。姐，海童笑容灿烂如天上的太阳。战印也走过来叫了海玲一声姐。天气这么热，你们俩还站在这里等我啊？哇，热死人了，快进去啊，我开车进去。战印笑道，你妹妹听到你过来了，就开始数着时间，觉得你快到了，非要出来等着。海玲轻斥着妹妹出来等着又不带把伞遮阳。没事，我们刚才是在保安室里坐了一会儿的，里面有空调，是我看时间差不多了才和战印出来看看，就看到姐的车子了。海童问着外甥洋洋呢，在车上睡着了，叫他都叫不醒，让他先睡吧，姐你开车进去挺好。说着呢，海童拉开了副驾驶座的车门，坐上了车。战印则坐在了车后座，看到洋洋靠在车椅上睡得香甜，他便想抱起洋洋，让洋洋在他怀里睡。谁知道他一碰触到洋洋，洋洋就醒了，睁开眼看到是战印，小家伙咧嘴笑，软软的叫着姨丈。洋洋醒了，还要睡吗？要不再睡会儿，姨丈抱着你睡。洋洋把头靠在战印的胸膛上，然后呢又闭上了眼睛，软萌可爱的样子让战印心头软软的，忍不住低头在他的小脸上亲了亲。也怪不得长辈们看到夫妻俩回来过周末，没有带着洋洋，个个都给他们俩甩脸子。海童私底下和丈夫说道，以后咱们回来不带着洋洋，估计你爸妈都不让咱们进山庄了。洋洋是敲门砖，见不到洋洋，咱们回来都没得好脸色。战印也有点哭笑不得吧，就不仅是他的父母，他的叔婶们也是这样。听到夫妻俩回来，先问洋洋的消息，知道他们没有带着洋洋，他的叔婶们扭身就走了。主要是山庄里很久没有这么小的孩子了，最小的老九都16、17岁，大家再看到洋洋这么小的孩子，就忍不住喜欢。洋洋长得可爱又嘴甜，哄得爷爷奶奶被心花怒放。海玲跟着上车，保安早就打开了山庄的大门，让海玲开车进山庄。洋洋还在睡，姐，你开车到中心主屋门口停放，这样不用抱着洋洋走那么远的路。说话的人是战印。一入山庄啊，就有一个大型的露天停车场，平时大家都是将车停放在那里，懒得走那么远的话，也可以开车到屋门口停放。山庄那么大，战立荣兄弟几个都有各自的小家，独立又相连，每家的院子里呢又都有小停车场。海玲恩着，那他径直开车前往中心主院。不久后到了中心主屋，他刚停好车就看到了唐君业从屋里迎出来。唐君业走下台阶，走到车子前，问着海玲洋洋来了吧？海玲笑道，阿姨，你们不停地打电话催，我哪敢不带洋洋过来，就在后面呢，不过他睡着了。睡着了也没事，现在就是午休时间，我也刚午休起来啊。听说洋洋在后面。唐君业刚想拉开车后座的车门，他儿子已经推开了车门，看到战印抱着洋洋想下车，他连忙伸出双手，说道，把洋洋交给我抱着，你小心点，别碰到洋洋。战印低声说道，妈不怕碰我呀，你皮粗肉厚，碰到也没事，顶多破点皮。唐君业温柔地从儿子手上抱过了洋洋，抱到了洋洋，他就往屋里走去，撇下了3个大人。海童好笑的道，妈连我们都不要了，你们有脚，自己会走路，这是你们自己的家，
熟得很，那还要妈把你们当客人呀？海童笑，对姐姐说道：“姐，你是不知道的，昨天傍晚我和战印回来时，我公婆先围着我们的车打转，是在找洋洋的身影，上车找了一遍，没找到，问我们俩。我说洋洋没跟着来，我公婆看我们的眼神，好像在说不带洋洋。你们俩回来做什么呀？”海玲也笑，洋洋是很幸福，那么多人疼着他，不过是去哪里，洋洋都是很受欢迎的。姐妹俩一起进屋，海玲提醒妹夫，说她车上放着些礼品，让她帮忙拿进屋里去吧。战印早就看到了，姐，你来就来了，还买那么多东西，等会儿我婆婆又得说了。家里是什么都不缺，海玲说道，就是一些营养品。每次我过来，你公婆、叔婶们都往我车上塞满各种昂贵的补品，恨不得让我开辆货车过来啦。我就买了几盒营养品过来，不多的。他除了给妹妹的公婆准备了，也给战印的叔叔婶婶们备着一份，那他们对他也是极好的。姐妹俩在父母刚离世时，得不到亲戚的帮扶照料，尝尽的是人情冷暖，以为亲朋戚友都像他们海家的那样冷漠无情。在海童嫁入战家后，战家的长辈在疼爱海童的同时，也很关心海玲，对海玲也是极好的。海玲才知道，并不是所有人的亲朋戚友都像他海家的那样无情的呀。那战家的人就很好，就3人进屋，看到洋洋已经坐在沙发上了，小家伙是进屋就醒了，醒来看到不是一丈抱着他，而是唐君叶，他又是软软的叫了一声战奶奶。唐君叶听着小家伙叫他奶奶，心都软成了一滩春水。放下洋洋后，就亲自去给洋洋拿各种吃的喝的，还拿来了很多新的玩具，是她平时和丈夫逛街看到好玩的玩具就买了。游游山庄现在没有那么小的孩子，那唐君叶买的这些玩具都是为洋洋准备的。那战丽蓉也从楼上下来，然后就和妻子一起围着小家伙打转啊。海童对姐姐说道，就洋洋过来或者去大姨家里，都是小皇帝，全都围着他转。还好姐姐管教孩子的时候松弛有道，洋洋虽然集万千宠爱于一身，并没有养成任性野蛮的性子，反而越来越懂事，让人越发的喜欢他。那洋洋来了后呢，中心主屋很快就热闹起来，海童这个亲姨都没有机会亲近洋洋了呀。她带着姐姐出去逛山庄，欣赏山庄的美景。就游游山庄一年四季的景色都不一样，春季满山庄都是春色，美不胜收。夏季啊，赏荷也是一大美景呢。秋天可以去山脚下赏红叶，冬天是赏雪的季节，不过管城不会下雪，故而赏不到雪景，不过并不影响山庄的美景。哎，姓周的怎么样了？海童问着姐姐。恢复的不错，今天去看他的精神状态，比刚醒来时要好了很多，不过还不能下床走动。叶佳妮是想让他死的，刀刀都想置他于死地，他能活过来，医生都说他命大。海童默了默后说到，他活着，洋洋就还有亲爸，反正他也影响不到姐了，偶尔带洋洋过去看看他就行。海玲恩着，虽说我和他闹翻，最后离婚收场，不过他终究是洋洋的亲爸，我从来没有盼他死的，他们也想留下洋洋在医院里陪伴2天，洋洋不肯。海童呵呵2声，他们以前是把洋洋当成玩具，喜欢的时候就逗着玩一玩，不喜欢的时候看都不看。洋洋的爷爷奶奶更疼爱他们一手带大的外孙，洋洋跟他们不亲，你不在场，洋洋自是不肯留在医院陪伴他爸，就算是亲人，感情也要培养的呀。当爷爷奶奶的没有与孙子好好的相处过，更没有带过孙子跟他们不亲，那是很正常的事，陆总跟着去的。海玲说了句
海童恍然，怪不得他们想留下洋洋了，怕洋洋改姓陆呢。洋洋不会改姓，当初离婚的时候说好了的。他们不怕洋洋改姓，是看不得洋洋和陆总那样亲近。洋洋以前很怕陆东明的，看到陆东明就躲，那时间长了呢，他才慢慢接受陆东明的亲近。看陆东明脸上的刀疤也看习惯了，不再觉得恐怖可怕。那陆东明对洋洋也很好，两个人如今亲得像父子俩，这都是陆东明付出了真心实情。所以说感情是需要培养的。陆总和你们一起去的医院，他怎么没有一起过来？海玲默了默后说到，他内心深处始终还是带点自卑心，觉得他行动不便过来了，会影响到大家的心情，也不想面对长辈们对他的关怀及同情。海童不说话了呀。这个时候，海童的手机响了，他摸出手机看了来电显示，是大姨打来的。他对姐姐说道：“大姨打来的，快接听。大姨应该不是催咱们带洋洋过去吧？洋洋上幼儿园后，每个周末就是各家长被争抢的对象。”海童接听了商太太的来电：“哎，大姨，你午休起来了？睡不着就起来了，打电话跟你说说事情的进展。你表哥去查了，查不到证据，只把凤家现在说的上话的人的资料整理了出来。彤彤，我等会儿拍下来，发一份给你和你姐姐看看。”海童嗯着，随即安慰着商太太：“大姨，这件事急不来，得慢慢查，毕竟事情过去了几十年啊。”“我知道。”商太太理解地道，却又叹口气，说：“我不惦记着，那是假的。我花了几十年时间寻找你妈妈，找到了，却是阴阳两隔。好在还有你和海玲，也算是抚慰到我寻找几十年的心灵。安宁的日子没过几天，又知道了我的身世，然后又是慢慢调查之路。彤彤，咱们的命是不是不好？哎，伤痛呢，咋这么爱找上咱们呢？”海童安慰着大姨：“别这么说，人一生不可能一帆风顺的，总会遇到点挫折的。我跟战印说过了，让他帮忙调查一下。哎，人多力量大啊，说不定能找到一点证据呢。”商太太就是一时心情烦躁，才会跟外甥女说了些丧气话。“你姐去到你家了吧？”“刚到不久，我姐在这里。”“那大姨有什么想和我姐说的吗？”商太太说道：“你把手机给你姐，我跟她说几句。”海童呢，就便把手机给了姐姐。“大姨。”商太太应了之后，对海玲说道：“海玲，你最近能腾出时间吗？”“可以，大姨想让我做什么，尽管说。”“那你腾出1个星期的时间，跟大姨去一趟江城，咱们一起去会一会现任的凤家家主。”商太太没有带海童，是觉得海童更忙。海玲相对于妹妹来说轻松很多，再加上商小飞说过的话，商太太深思熟虑后，觉得女儿说的话很有道理。一旦证明了上任凤家主是被二妹害死的，商太太姐妹俩真的是上任凤家主的女儿，那么她是要夺回凤家的家主之位。但她上了年纪啊，就她是不会考虑当那个家主的。自己的女儿几斤几两重，那商太太也清楚得很。海童如今是战家的大少奶奶，八面玲珑，倒是适合，但她压力也大，就还是海玲更适合一点。海玲是妹妹的长女，商太太想着，如果她父母还活着，估计也会选中海玲为继承人的。所以商太太呢，想带着海玲去一趟江城，会一会凤氏家族的人。好，海玲从妹妹那里知道王母的身世，虽说母亲早已去世10几年，若是能查清楚，她和妹妹是很想帮母亲查清楚身世的。她没有拒绝商太太的请求。哇，大姨，我需要准备什么吗？带几套衣服换洗就行，其他不用带了。海玲笑了笑，好，我知道了。是明天就出发吗？周一再出发，明天是星期天。洋洋还在家里呢。
你撇下他出远门，他会哭的。洋洋上幼儿园了，海玲出远门，他没有看着妈妈出门，没那么难过。好，明天晚上带洋洋过来吃饭，叫上彤彤夫妻俩。好，海玲笑着应，大姨最疼爱洋洋，总说洋洋像极了她妹妹小时候，经常让海玲带着洋洋过去吃饭。海玲现在也习惯了，就不像以前那样，去了商家总觉得拘谨。那结束通话后，海玲对妹妹说道：大姨让我腾出1个星期的时间，陪她去一趟江城，会一会现任凤家的家主。大姨怎么不叫上我呀？你比我更忙。大姨大概是考虑到这一点吧。海玲是想不到大姨，就想把她推上凤家当家人的位置。海彤想了想，觉得姐姐的话有道理哈。就她现在是很忙着自己的生意，还要帮战印打理她的私产，然后还要从婆婆那里接过一些小事情，学着处理一下。要成为一名合格的当家太太，需要很努力才行。主要的是她属于普通家庭长大的人，如果海家与战家属于门当户对，她就不用这么辛苦，压力也不会太大。海彤也是想不到大姨有计划的，将姐姐往凤家当家人的位置上推去。就这边的油油山庄啊，热热闹闹的，远在江城的乔家不能说热闹，不过相对于平时的冷清来说，今天也算得上是热闹吧。乔涵姐弟俩都在父母的要求下回来过周末假，乔轩是早就回来的，然后还和战浩宇一起去广元酒店接乔涵呢。下午4点的阳光不像正午那样毒辣，柔软了几分，不过天气热，就算阳光没有正午的毒辣，大家也不想离开空调房。乔涵是想睡足1个下午的，战浩宇那个杀千刀的却不让他睡那么长时间。不过是下午3点，他就开始来敲他的房门。他不搭理他，隔上10分钟、10几分钟左右，他又来敲门。要不就是打电话给他，就非要把他吵醒。就这样来来回回折腾了1个小时。乔涵已经睡意全消，堆积了一肚子的火气。他结束午休，绷着一张俊脸，拉开了房门，看到站在他房门口的战浩宇。他手里捧着一束花，那束花没有包扎，一看就知道是他从他家里院子里采摘的。看到他开门了，战浩宇咧嘴就笑，乔涵却很想一脚把他踹下楼去。他不睡，也不让他睡。就昨晚他们明明都是很晚才睡的呀，他困得要命，他依旧神采奕奕。战浩宇，你懂不懂礼貌啊？你现在我家里做客的，你是客人，我是主人，你当客人的时不时就来敲我的房门，影响我午休，你不知道这样是很不礼貌的吗？乔涵指责着这块牛皮糖，真的是拿他没办法，也不知道他的父母是怎么培养，才把他的脸皮培养得那么厚的呢。战浩宇笑道，我是客人，你是主人，客人都起来了，你还好意思睡懒觉？你不用招待客人的呀。我是有点没礼貌，你也没好到哪里去，一样的没礼貌。乔涵语塞。下一刻呢，战浩宇把那束花塞到了他的怀里，他本能地抱住了那束花。你家院子里还在盛放的花太少了，我全都剪下来，也就凑成这么一束花，你将就一下。乔涵脸黑黑的，那些花是我妈种下的，她最喜欢的花你全都剪了。阿姨最喜欢的花吗？她让我剪的呀。我说是送给你的，她就让我剪了。只要回家，只要战浩宇也在她的家里，她就有一种被父母联手要卖给战浩宇的感觉。走吧。战浩宇伸手拉住了乔涵的一边手，拉着他就走。乔涵条件反射地甩开他的手，不让他碰触自己，冷冷地警告他，战浩宇，请你自重，别动手动脚的，别以为我爸妈向着你。我就不敢对你动手了。战浩宇笑了笑，解释的道，我并不是占你的便宜，只是想带你下楼而已，我有脚自己会走，不用你拉着呀。
乔涵把那束花塞回战浩宇的怀里，淡冷的道：“我说了，我不喜欢花，不喜欢女孩子喜欢的东西。”说完，他越过战浩宇下楼去。战浩宇抱着花束跟着他走，边走呢边说道：“那我怎么办呀？我任务艰巨啊，乔涵，乔总，看在咱们关系这么密切的份上，你可得帮我这个大忙呀！我都在你爸妈面前夸下海口了，要是完成不了他们交给我的任务，我在他们那里的评分就会大打折扣。本来他们给我100分的，哎呀，要是你不帮我，他们只给我50分，不合格呀。”乔涵顿住脚步，警惕地问他：“我爸妈让你做什么了呀？”乔叔和阿姨都指望着我把你搬回正道上，让你恢复女人的身份，然后像正常人那样嫁人生子。乔涵，你说这任务是不是很艰巨？我也是不知天高地厚，觉得这件事很容易办，就拍着胸膛保证完成任务。他瞪着战浩宇半晌，然后问他：“我爸妈有没有说你完成不了任务怎么办？”乔叔说：“我要是不能搬回正道上，让你一直都是男人装扮，我和你的婚事大概率就要成为轰动两市、史无前例的存在。2个大男人同样穿着帅气的西装，一起走进结婚礼堂。”乔涵气得咬牙切齿，就知道不能指望父母放弃这块牛皮糖的。他再次撇下战浩宇，往楼下走去。搭理这个男人，他总是被气得半死，那他忍耐性也强，一直没有对他动手。哎，应该把他打得满地找牙才对。还在楼梯上，乔涵听到了凤晴温和的声音。他看去是看到凤晴坐在大厅的单人沙发上，他父母弟弟都在陪着凤晴说话。茶几上摆满了礼品，不用问也知道是凤晴送过来的。凤晴会过来让乔涵有几分的意外。他上次提醒了凤晴的，不要打他的主意，他不可能回应凤晴的，但他确实欣赏凤晴这个人。听到脚步声，众人抬头看着乔涵和战浩宇一前一后走下楼来。凤晴看到抱着花束跟在乔涵背后的战浩宇，眼底有点调侃，不过很快就敛了起来。战家3少爷这喜欢男人还是女人都是他的自由，他也不是那种会开玩笑的人。想来他的性取向是真的与普通人不一样吧。只要战家的长辈都没有意见，他们这些看重有什么意见？让凤晴有点意外的是，战浩宇都追到乔家来了，当着乔董夫妻俩的面纠缠着乔少，做父母的就一点都不生气。凤晴想，如果他像战浩宇那样喜欢同性，敢追到别人家里去纠缠，他那个家主亲妈绝对会发飙的，说不定还会把他继承人的身份都给撸了呢。凤若可是虎视眈眈的呀，就等着他这个真正的凤家千金下台呢。